我喜欢这小木屋，然后覆盖着雪，你看屋顶都是雪。今天要去 downtown 的古着店，我们准备去那边 shopping 一下，帮凯旋跳一个 window shopping。对 ，window shopping。如果看到好看，窗户购物。对，窗户购物一下。如果看到合适的，还可以帮凯旋选购一个那个太阳眼镜。Next。这边的马路要赶紧过，因为它很快就转灯了。这里有个 college， 我看到那个塔了，夹在那些 building 中间。这个是 University of Toronto 的其中一个 building， 多伦多大学。Exam essay prep， 那边有个 bookstore， 这边多伦多大学的 bookstore。这里似乎有个图书馆，然后还有共享单车什么的。煎饼果子6.99加币一个，他们在里面做煎饼果子，在过年买的。新年快乐。我比较喜欢吃肉夹。来到了这条我们喜欢的小店街，跟着凯君去 shopping。 一家古着店，这边的店都蛮 funky 的，就是都是一些奇形怪状的小店。有找到喜欢的吗？楼下也有一个。Lower left for now open。啊，有这个哎，多少钱？38块钱，应该会很划算。黑布。那个牌子很熟悉，非常清楚。Oh my god！ 我几中意呢一件啊，有咩咁特别啊 ？Oh my god！ 这家店叫做 Butterfly， 好甜。哇哦！这一袋还蛮可爱的，这家也蛮可爱的。Girl Vintage， 看一下女孩子的古着店是怎么样的吧。She's like, it's just like vibes。水晶灯，又是个帽子，我戴不进去的。这种帽子吗？对，这边的人头普遍比较小，所以买帽子记得一定要试戴。还挺喜欢这种背带裤的。背带裤。好长哦，这里的人腿有这么长吗？这家叫 Fashion Old and New， 一排。上次我就在这里买的 UGG， 30块钱就能买到一双 UGG， 超级划算。这家店蛮丰富的，就什么都有卖，餐具也有卖。Ça va toujours être un petit peu trop grand et tu peux l'ajuster pour être plus grand ou plus petit. Je pense que moi, je peux l'ajuster là. Je peux l'ajuster comme ça. Urban Catwalk， 这是我上次买 Canada Goose 的那一家。天色开始暗了，然后这些灯开起来，气氛还挺好。Tibetan Village， 这边还挺多藏族的。地方上，这位大哥穿着苏格兰裙。你真的很比较适合做咨询的，因为你都很喜欢线描，是不是？肚子饿啦，我们现在要去 Chinatown 买一颗菜回家煮饭吃。这家 Juicy Dumpling。不推荐，绝对不推荐。凯君不推荐吗？就是素食 dumpling。要去上次去的那家超级市场啦，里面那边的菜种类比较多。这边有天人茗茶，中国城一定要有的装饰。这边也有星岛日报啊，
还有一个中华驾驶学校。要来的就是这一家金牛城超市，就是在那个Ontario 艺术馆的旁边，什么都有，什么都有的卖，什么都有，青菜什么菜都有，什么都有，连这些零食都是有的，连日本的零食都有，什么都有，连这些陈皮什么的都有的，好多选择。